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管家课堂，我是田老师，非常荣幸能得到管家课堂的邀请，来录制 SolidWorks 2018入门教程。好，这节课呢，我们继续学习编辑工具啊。好，我们打开软件，新建一个空白文档，然后呢，进入草图模式，还是上市基准面。那么前面呢，我们讲了剪切，还有这个转换实体、等距实体。这节课呢，我们讲这几个镜像、阵列、移动实体啊。这个移动实体呢，其实就是我们 CAD 里面的缩放工具啊。好，我们先来看镜像实体，我们先随意绘制一个需要镜像的实体啊，比如说绘制一个三角形。然后既然是镜像，就需要对称轴。我们随意绘制几个啊。好，那我们启动镜像实体，我们一来看一下。首先要选择要镜像的实体，比如说这个三角形，我们直接框选一下啊，按照鼠标左键框选一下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直接鼠标左键点选啊，都是可以的。然后这里呢有一个复制选项啊，假如说你不勾选的话，镜像过去，那这个原文件就没有了啊。你选择复制的话，这个原文件还保留。那再往下呢，就是我们的镜像点，也就是镜像轴了啊。镜像轴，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镜像轴，然后我们提交一下，大家看，直接复制过来一个啊。然后我们再来镜像一下，这次我们不要复制了啊，不要复制了，选择镜像实体，框选一下。然后切换到镜像轴，选择框，然后再选择这个镜像轴，然后我们提交一下，大家看，直接就原文件就被删除了。当然，不只是这些竖直或者水平的线能作为镜像轴啊，其他这些斜线都是可以的啊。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还是这个三角形吧，然后镜像点我们选择这个镜像轴，然后点击确定。我们缩放一下啊，大家看，从这儿镜像到这儿了啊，因为我们没有复制，所以呢原文件就没有了。好，这就是镜像实体。我们再来看阵列啊，这里分为线性阵列和圆周阵列。我们先来看线性阵列。线性阵列首先有两个方向，主要的两个方向啊，一个 x 轴，一个 y 轴啊。那这个 x 轴下方就是我们可以调整它的间距啊，调整它的间距。比如说我给它20一个，然后我们一共需要阵列几个啊？比如说阵列4个。再往下呢，就是这个角度的问题啊。这个角度我们直接拿示例吧，因为这里并没有选择需要阵列的实体，所以呢，这里我们调整了参数也看不出来，对不对？我们先选择一下我们需要阵列的实体，比如说还是这个三角形，我们直接点选一下啊，大家看已经有效果了。然后我们回到这里的间距，比如说改大一些，大家看间距改大一些、改小一些啊，都可以。然后数量增加、减少啊，都可以。然后这个角度是什么意思？比如说我们随意输入个30度，大家看啊，直接就过去了。45度啊，直接可以调整这里的这个阵列角度。好，我们还是回到这个0度。那再往下呢，就是 y 轴啊，y 轴方向，因为这里呢只有这个1啊，只有这个1，所以呢这里这些值都是不可选的啊。我们给它增加一下，比如说阵列3个，然后呢这个间距我们可以给大一些，比如说50。大家看，这里3个 y 轴就过去了。当然，它也可以旋转这个角度，比如说这个120直接就倾斜了啊。你要给它个0度，直接就跟 y 轴重合了。也就是说，它的角度都是以水平向右组成的夹角啊，这个要注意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线性阵列啊，一个 x 轴，一个 y 轴，然后我们可以调整它的间距，调整间距和调整阵列的数量啊。然后我们提交一下，那我们这个阵列就创建完成了。我们再来看这个圆周阵列啊，圆周阵列的话，我们把这些全部删除一下啊，重新绘制一个模板，框选后按 Delete。这里呢，因为有这个阵列啊，有这个阵列，所以呢它都是关联尺寸。假如你一删除的话，会有一个提醒啊。这里呢，我们全部选择是啊，把它全部删除。既然是圆周阵列，我们画一个圆吧。好，画了2个圆，点击提交，然后我们切换到圆周阵列。
这里这个点呢，就是我们圆周阵列所围绕的那个点，默认的这个 xy 点呢，就是我们绝对零点啊，绝对零点。那我们想更改的话，我们选择一下这个点的选择框，然后比如说我想绕着我们绘制这个圆的圆心啊，我们选择一下，大家看它就是绕着我们这个圆心进行阵列了。然后这里是总共阵列的角度，比如说我只想阵列90度回车啊，只想阵列90度，然后改回来360回车。这里有一个等间距，还有一个标注角间距啊，什么意思？等间距的话，就是在360度上一共布置几个啊，我等间距给你排不开。然后你要标注这个角的间距的话，比如说改成30度回车啊，我30度一个，我只排布4个，我就不管你总共排布多少个角度了啊，这就是它们的区分啊。好，我们改成360。那下方的这个4呢，就是阵列的数量了啊，我们可以点击添加啊，让它阵列多个。再往下呢，这个阵列参数呢一般不再更改啊，这是圆周阵列的它的半径啊，圆周阵列的半径和圆周阵列的角度。更改这里的参数的话，相当于利用极坐标啊，直接把这个阵列的中心点这个位置改变了，比如说改成100啊，这里90度给它改成这个60度回车。大家看，它就是绕着这个点进行旋转了啊，绕着这个点，类似于 CAD 里的极坐标啊，利用角度和长度来确定另一点的位置啊，就不是绕着我们选择的这个点啊，选择的这个点进行旋转了。另外呢，我们这里还有一个按钮是切换它的阵列方向的啊，默认是顺时针或者逆时针啊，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点击这里进行切换啊，进行切换它的阵列方向。那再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要选择的阵列的实体啊，在这里呢，你选择的多的话，也可以右键把它删除啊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圆周阵列，我们提交一下啊，我们这个阵列就完成了。我们再来看这个移动实体啊，那这个我们再次选择删除一下，还是全部选择是。我们还是绘制一个三角形吧。啊，随意绘制一个三角形，我们选择这个移动实体。大家看，这里有好几个选项啊。首先，移动实体，假如说我们这里是选择要移动的实体啊，我们切换到这个选择框。假如说我们全部选择的话啊，全部框选上，然后我们移动一下啊，我们切换到这个起点选择框。大家看，直接就跟我们直接点击这个移动是没有任何区别的啊，点击它拖动。啊，没有任何区别。那这个移动实体有什么意义呢？啊，那我们先把这些实体需要移动实体全部右键清除选择，我们选择一个边啊，选择一个边，然后大家看这个鼠标右键上会有一个回车的标志啊，我们回撤一下，按一下右键啊，按一下右键，然后就直接切换到这个移动的参数框里的，然后我们点击一下这个线。大家看，直接就起到一个缩放作用啊，直接把它拉伸了。我们这里要注意的是啊，我们这个移动实体首先要选择的对象是我们整个对象的部分啊，整个对象的部分。比如说我们选择这2条线啊都可以，但是你不能全部选择。全部选择的话，它跟我们移动工具就完全一样了啊，直接拖拽移动是一样的。然后我们直接可以按右键切换到这个起点。这个起点呢，不一定非得点在这个线上。这个起点的意思就是参照点，或者说基点。比如说，我想以这个点为基点，大家看，以这个点为基点进行这个缩放，啊，都是可以的。好，我们滚动一下鼠标中键啊，调整一下视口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复制实体。复制实体，比如说我们选择整个啊，选择整个，然后我们同样呢也是选择这个基点，选择基点，然后再次点击。啊，直接复制出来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这个旋转实体啊，旋转实体我们还是选择这个三角形，然后旋转中心，这个就比较好理解了啊。比如说我朝这个点，当然你也可以不选择在这个对象上，我们任意选择一点啊，作为旋转点。然后这里我们调整一下旋转角度，大家看它就是绕着这个点进行旋转了啊，这就是旋转。好，再往下缩放比例。我们先退出一下啊，退出一下。我们点击缩放实体比例，
然后同样的选择对象，比如说我们还是选择这个三角形，然后比例缩放点啊，我们比如说随意定义一点啊，定义这一点作为它的基点啊，作为它的基点，然后我们调整一下数值，大家看直接就一个缩放作用。同样呢，也有这个复制选项，假如说你勾选复制的话啊，可以选择复制多个，然后每个对象呢都是上一个对象的1.5倍啊，这是这个既缩放又阵列的一个效果啊。点击复制的话，这就是我们的移动实体啊，基本上它的核心就是缩放啊。好，大家练习一下。本节课呢我们就讲到这里。关于课后习题及笔记呢，大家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管家课堂，在公众号里回复 SW2018即可免费获得我们的课后习题以及课程笔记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